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我们的第5代的收8。那大家看到这个是盒子啦哈。那我们打开来之后，我们会发现它有说明书啊，还有主体的这个收8。那还有几条线哈，1、2、3、4、5啊，5条线。那如果你跟网络天空买的话，我们还会送你一条48伏的专用线啊，这样好，等于是6条线哈。那另外还有一个什么遥控器，还有电池啊。那我们把电池放在里面了，大家看一下哈。好，那我们把它放旁边。那大家看到这个主体在这边，那开关在哪里？在正中央，我们可以把它打开。好，那我们把说明书打开呢，这一次它这个是遥控器上都是英文了哈。那它整体也都是英文，那没有关系。我们这个呢，这边有对照啊，这有对照。那如果大家觉得也可以把它 copy 或者是自己再贴一些翻译的中文在上面。那我们跟大家讲，我们这个收8呢，它的接法呢，就是主要有几个功能。我们现在看到说明书的第7页跟第8页啊。那第7页讲 OTG 输出使用连接，再来讲模拟使用输出连接图，然后再来呢讲我们的这个电脑使用连接图，最后呢当转换器使用连接图。那我们现在讲这个 OTG 的接法 ，OTG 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是个 OTG 3个字，那这边有个 charge， 啊，那你 OTG 是什么东西呢？啊，它就是一个数位的这个接头，其实它就是个直播线了哈，直播线。那我们看到这个线材里面就有，我们把它拿出来哈，比如说这边有一个白白的叫 Lightning 的， iPhone 用的，那这个是 Type C 的，大家可以看到啊是不一样的啊，是不是？那如果是安卓的话呢 ，OTG 的话是这样子，两边都 Type C 的，啊，大家看，那怎么接呢？比如说我们这边呢 ，OTG 呢，我们现在要把它接手机，在17UP 开播，好，那我们就把这个接上来。那这个地方呢，就接我们怎样？接我们的 iPhone 的 Lightning 接上去，好，就这样子，这样就可以了，这样就完成 OTG， 直接接也直播手机。好，那如果是安卓呢？安卓的话就是，如果这是 Type C 的，我们就用这一条线，这边有2节哈，大家看一下。啊，这边有 Micro USB 跟 Type C， 啊，它可以套上去。如果你这边是华为啦、OPPO 啦、小米啦啊、三星啦，那直接就这样接上去，也是这样接上去就好了。啊，那可是问题是你的这个安卓机呢，必须要支援 OTG 这个功能啊。如果像 OPPO 的话，在设定里面的其他设定呢，要把 OTG 打开，它才能够 OTG 串接。好，那 OTG 也就是说 OTG 就是一个什么直播线哈，只是它跟上面这个图缝啊，它英文写图缝，就是到手机的意思了哈。那到手机是一般我们用这个模拟接口，就是右边这边模拟输出，大家看到这个6:2模拟输出，它这边呢就是接什么直播手机、伴奏手机。然后这个图呢，我们刚刚讲的这个就 OTG 的话，它右下角是接直播手机，左上角是接伴奏。啊，那也就是说这个孔呢，图缝这个孔就没有接了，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就是直播线，哦，就是这一条线就是直播线，哦，等于说这2条你择一啦，就是说你看你是要接上面的右上角用模拟接口，还是要右上角这边也可以啊，右下角也可以，都可以，但是你就选择一种。那为什么有时候会选择上面呢？因为 OTG 虽然声音稍微好一些，是数位 digital 输出，但是有时候像 Mia 啦、Google Meet 啦，哦，有一些 APP 呢，哦，欢歌啦不支援，那你或者是在 PK 的时候，我们频宽比较高 ，APP 本身的问题啊，并不是收8，啊，那我们就不能用怎么样？不能用这个 OTG， 就要用这个上面。那这种上面的时候呢，你就要怎么样去？因为 iPhone 现在都没有怎么样，没有耳机孔嘛，那你要去买一个转换头，最好用原厂的啦，或者跟我们宏福天空买啊，然后怎么样来接它？哦，这样子就直播手机就接通了。那这样直播手机还是跟大家叮咛一下，直播手机记得要怎么样 ？APP 要滑掉，手机要重开机哦。APP 会占用记忆体啊，在手机的记忆体一般都不是太大哦。你很多个 APP 在后面会干扰你的直播的这个进行，会lag啦，或者说断讯什么的。那你像这样接的话，如果这边是安卓机的话，也请大家去买啊，三星或者是 OPPO 原厂的怎么样 Type C 转3.5的头啊。
我们这边就不示范了。我们这边是因为安卓机的话，它就是说它的转换头会各厂家不一样。哦，那苹果的话比较统一啊，你这 iPhone 11啊、iPhone 12啊、iPhone 13都一样啊，你可以买转换头就可以接上去。那伴奏的话，大家注意看哦，这边这个直播线跟伴奏线不一样啊，这个是收发那边move副的线，右边这个是伴奏，左边这个是什么直播？为什么呢？因为这边是什么样2环3节，这是3环4节，那这个只能够怎么样？只能够当伴奏，这个可以当直播。哦，那这一条也可以直播，也可以伴奏，可是这一条只能当伴奏，所以这一条呢接什么 AUX？ 那我们刚刚讲6/2哈，这里模拟输出接口哦，就像这样子。那这边呢就接我们的，右边就接我们怎样直播手机。哦，你比如说你是安卓机，它有耳机孔或没有，我刚刚讲过用我们共转换头。那这里到底要接什么地方呢？这里会接我们电脑的耳机孔、平板的耳机孔，甚至是美华伴唱带的耳机孔，哦都可以。只要音讯从这边进来，好进来，那麦克风当然接在这里，好接在这里有两个孔，一个是48，一个是5伏的。它这里没有写5伏了，不过它写 MIC Mac， 它是写48正。好，那这两个都接那这都是接麦克风，那这是接耳机的。那这样子呢，就完成我们这个模拟第二种6/2模拟输入接口就好。那下面什么？它没有接 ，OTG 就没有接了。我刚刚讲过，你将这个2个择一来直播。那我们刚刚再补充回来这边一下，这边如果你是接 OTG 的时候呢，它有个好处是怎样？它可以边直播边充电。好，刚刚我们刚刚这个是 iPhone， 我们刚刚把它接上去，对不对？然后这边接 OTG 嘛，对不对？然后这边是我们的直播孔，charge， 那我们把它接上去，是不是？那尽量呢使用行动电源。如果说墙壁上啦，或者是说家里的110伏那种都会有杂音的话，就用行动电源。那你注意看，这边已经开始充电了。我们刚刚接上去，这边右上角已经开始充电了，大家看一下，这边可以开始充电了。右上角，那边直播边充电，一次可以帮你看。那手把也在充电 ，iPhone 也在充电，两个一起充，这样就一次就不用怕手机没电。可是安卓机的话就没有这个功能了哈，安卓机就没有办法变成边充电。这次手把这也是一个不错的方式。那如果你的 OTG 有一点故障啦、损伤的啦，或者有杂音，那你可以怎么样？不要用 OTG 的方式，回到什么？刚刚讲用模拟接口的方式来接，当然就是刚刚讲说用3.5对3.5的线，来接，我刚刚已经讲过了，这样接。然后那这边呢，再把这个面板上的这个一些功能，大概跟大家讲一下面板上的功能这边呢有个 HALL 还有 Sync， 那这个呢一般我们都是这样，这2个切换一个来使用，一个是唱歌，一个是大厅。那这第5代多了一个这个大厅的功能这2个都是。那这边呢是你麦克风的大小声，麦克风大小。那这里呢是你自己听到的声音，这边块有耳机嘛，这麦克风嘛，对不对？那刚刚讲 Sync 是这边是唱歌模式。那如果是 CHAT Chat 的话，是怎样聊天 ？OST 就是原声。那如果这个是变声1、变声2，Click 1、Click 2，然后跟 Talk Over 就是什么闪避，你要按闪避的时候要长按久一点，它就会闪避。闪避就是你的伴奏，因为你讲话伴奏就变小声，叫做闪避。那你这一次的功能，你说你如果要变声的时候，你可以按闪避，有没有？变声长按，变声加闪避，是这样。如果你不要的话，你就是不想用这些奇奇怪怪的声音，或者说你们要聊天，你就直接按过来。那这个 Talk Over 也还是一样，长按把它消失。你可以按这样。大部分的使用的话，就是这2个再加这一个，这是最常用的啦。那你长按才会 Talk Over 才会亮灯。那亮灯的时候，你会怎么按不掉？这个按不掉这个 Talk Over 还是按不掉，不要紧张把这边长按。Talk Over 就消失了那这样可以知道。然后这边还有一个
REC 啊，我们先不要充电好了。REC 是什么呢？对方听到的声音哦，是 7UP 啊、mini 啊、iPad 上面听到的声音，所以这个灯号很重要，一定要怎么样全开啊？你如果只有开一点点，那可能这样，你听到很大声，别人没有什么听到声音，观众都没有听到声音，就是因为你这里没有全开哦，所以这个地方呢很重要全开。那这个遥控器上面有很多按键啊，我们一一为大家解释，这是蓝牙开启哦，蓝牙开启。你看，蓝牙在闪动的时候，就是怎样在等待配对当中。如果你配对成功的话，它就会怎么样？不会再闪了，就很亮。那这个蓝牙呢，不包含直播功能，它目前只有支援伴奏蓝牙。所以，如果你在直播的时候，请直播的时候呢，这个直播手机不要开蓝牙，啊，直播手机不要开蓝牙。好，那往下来，那我们再跟大家叮咛一下，大家看到这个收巴上面好像有一个透明的圈圈，看到吗？啊，这个圈圈就是遥控器的感应哦，所以你这个遥控器上面有一个小灯号，它不会亮灯了哈，可是你要对着它哦，你不要这样子或这样子，就有一点有时候会收讯不好，因为它的收讯点在这里，不在这里哦，在这里哦，所以你要对着它这样子。哦，才会感应，才不会说，哎，奇怪，我为什么按掌声笑声都没有反应？啊，可能你的方向错了。好，那再来我们继续讲，继续讲这边就有48伏的开关，也可以，你也可以手动了哈。可是蓝牙一定要靠遥控器哈，如果你遥控器没有在身上或丢了，那你就没有办法启动蓝牙。哦，那也可以把48伏关闭。然后因为这边有个NC 就是 Noise Cut One， Noise Cut Two， 这两个，那这个两个就是那你也可以从这边按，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是降噪，那降噪就是降环境的噪音。那比如说你有马达声啊、冷气声，那你想把它怎么样 cut 掉，把它切掉啊？可是切掉的时候呢，虽然比较安静，也会切到你唱歌的某个音频，所以你的唱歌的这个声音呢就会受到损伤。那当然，如果说真的是要使用也可以那大家就权衡一下。那可以把它这样，我们就可以一样我们把它关掉。然后这个是刚刚讲 REC rec 就是我们观众听到的声音也可以从这边来测试来。那刚刚讲过都要开到最大嘛。那这 AUX in 就是伴奏音量这边没有办法调伴奏音量的大小，那这里呢可以。比如说你觉得这一首歌跟上一首歌这个音频好像比较它的分贝数比较高，我们比较把它调低一点，比较不会那么吵，我们就由这边来调不必一定要跑去电脑调电脑音量或者是调伴奏手机的音量，直接在遥控器上就可以调整了然后再来呢，这边有 REB 加 REE 减，这个就是什么回音大小一般我们是按怎么样侧边的这个按键。这边也是回音大小，这个常常会用到大家可能就会唱的歌就回音就小一点嘛，那不会唱的歌回音再大一点，这样看起来会比较优美一点。然后这边呢，这边是一个麦克风键，你看麦克风大小声那这个 pH 加跟 pH 减呢，大家有时候可以看一下我们这边就有很多这个说明上就有那就是耳机的大小声pH 加 pH 也就是这里耳机就是这里，就是这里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就是 pH 加 pH 减，就是相对应这里。然后这里呢有加跟减这个就是怎么样？我们鼓掌声、笑声的大小声加跟减就是鼓掌，这边也有写大家看一下，这边写是特效加、特效减不过这边没有写，这边只有加跟减这就是特效。你要掌声、笑声它太大声、太小声，可麻烦大家从这边来设定。那这边就是各种的声音的大小等一下我们可以听一下它的声音的大小声是在怎么样，在哪里。给大哥点点关注。啊！ ，
那最后呢，如果是今天要接麦克风的时候呢，我们会希望大家用这个48伏这个线哈，这个线有什么好处呢？因为它有48伏，所以呢声音会比较怎么样洪亮，声音会比较细腻。那这时候呢，就麻烦要大家把48伏的按键呢要打开，相对应要打开哈，不是开这个哦，不是 MC 哦 ，NC 哦，是怎样？好，你可以长按，再长按，哦，它可以短按，哦，它就有好几个灯号跳，你跳到只有按48伏啊的时候，这个再接铁三角啦 ，AT2020、4040、2035啦，或 AKG 的 P220啦，或 MXL 的990啊，或440啦，或者说你有一些 Blue 的这些高规的录音室用的这些麦克风都可以哈。那它一定要48伏的时候，你只能够接这个48伏的孔哦。所以你如果没有这条线，没有48伏，你就没有办法接这些比较录音室用的麦克风。那如果你不是啊，你是一般的5伏麦克风啊，比如说是像我们说德胜啦，或者说麦克勒啦，或者是Oraton 啊，哦这些不是48伏，一定要48伏，我们就称为5伏麦克风。你可以插这个另外这个麦克风口，哦，这 MIC 啊，就是说这两个都是麦克风，这是48伏专用的，声音会比较好，但是也会比较大声。那如果你觉得你不想用，可以用这个。好，这是两个要用，只是说用48伏的时候，你这电也要打开。那这就是耳麦，如果你不想接麦克风，你也可以用耳麦哦，也可以让可以做直播的功能。那最后要跟大家讲，就是它也可以接这个什么6支5哈，我们看一下6支3，好，可以接电脑使用。那电脑使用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啊，就是像这样的接法，不过它没有内放功能了哈。那跟其他图有点不一样啊，这里这个图呢并没有讲到接手机啊，因为我们想把收巴呢接在我们的电脑，纯粹当独立的音效卡使用。那这个图大家看一下，这边有个图叫做电脑直播，那也就是说我们可以拿来当 YouTube 啦、FB 啦或 VTube 啦，或者说你做 Podcast 做教程啊，你要在电脑里面录音或者直播啊的时候，我们今天要讲的连接方式。那这边写了画一条线啊，大家看到画了线到这边到这 AUX in 啊这一条线，也就是说从电脑的耳机孔，大家看到这边电脑耳机孔还要拉一条线出来啊，不是只有 OTG 接 USB 接电脑而已哦，还要把电脑耳机孔拉出来，这样才能够完成电脑使用连接图。那这里并没有再讲到详细的这个输入输出的这个设定的，还要做个小切换啊，所以我们等一下实际做一次给大家看。那它麦克风啊这些都是原来的接头是接哪边就接哪边。好，那我们现在实际接一次给大家看哈。那这边是盒子里面附赠的 USB 的线啊，大家看 Type C 的转 USB 的。那这个是两个这个2杠3节的哈，2环3节，这个就是这个伴奏线啊哈。那你拿直播线也可以。那我们现在是这个 notebook， 那我们现在先看一下 notebook 原来的设定啊，大家看右下角有一个喇叭，那我们按滑鼠右键，我们看到什么？看到最上面有一个开启音效设定啊，大家看出来，大家看出来，这边输入输出呢都是什么？这个啊，像这个银色这个电脑这个 notebook 呢，它都是怎样 ？Retake Audio， 输出也是这样，输入也是这样啊，输入就是麦克风嘛。输出就是喇叭哈，那这个是它原来电脑的设定。那我们现在把这个接上去哦，大家看一下哈，把这个接上去。现在这个 OTG 哦，跟刚刚说明书一起来的一模一样哦，所以刚刚说明书也是有这样的这个图解啊，大家让大家再复习一下哈。说明书就是写这样哈，有没有看到？那我们现在先接电脑，然后再接这条线。那我们把这个接上去。好，接着在我们的 notebook 的侧边有个 USB 啊，大家看一下啊，这个 USB 呢，如果你是 notebook 的话，就接这边；如果是桌上型，尽量写桌机的后面的 USB 啊，前面 USB 有时候感应比较不好。那大家注意看一下，我们插上去之后，这两个地方是不是都改变了？大家看到输入跟输出就变成收巴了，啊，收巴 OTG 跟收巴 OTG 啊，都这样。那这样子的话。其实是做到一半而已，因为这样没有办法让收巴
顺利的工作啊。那我们必须要怎么办呢？再把这一条线跟说明书写的一样啊 ，AVX in 的 DR 呢接上去，好，大家看一下。然后这一条线呢接在我们这个 notebook 的耳机口啊，在侧边，我们把它接好，接好。那我们接好之后呢，我们会发现，哎，你注意看，这边还是收八，输入还是收八，输出已经变成 retake audio。哦，那这样就对了，这样子就等于是，那它这样的接法呢，收八就跟我们的，你注意看，我现在已经麦克风已经有在闪灯了，有没有看到？有看到，大家看到，我现在用这个耳麦跟敲一敲，你看我这样敲，这边是不是会闪灯？有没有？喂啊！刚才现在我用讲话，它就更大声，有没有？喂，啊，这边就闪，就已经有在感应到了啊。那以上呢就是这样子接法呢，就是在我们的收八呢不接手机直播，就当电脑直播或电脑录音的时候所会用到的，这个安装方式。那如果你是iOS， 就是你是苹果啦，麦金塔的话，那你当然是在声音的部分做类似的这种输入输出的设定啊，也是一样。一个是输出是电脑本身的音效卡，输入就是录音啊，录音就收八来负责。可是呢，播放却是从原来的这个麦金塔或 PC 来做执行啊，这是等于说你一次用到2个音效卡的功能啊，不是纯粹只有用一个。这就是收八接电脑的简单说明啊，谢谢各位。那最后呢，我们讲当转换器使用啊，就是说你把这个收八当做一条直播线来，这个转换线来使用啊，你并不把麦克风插在这边，你是接我们的 mixer 啦，或者说你是一个很大的 band 啦，你有贝斯手、调音，那个吉他手有钢琴，那你是有个 mixer 很大一台在这边啊，那 mixer 的这个耳机孔都有，那直接接到怎么样 ？AVX in。然后呢，这里是接 OTG， 好，大家看到有没有看到？是接 OTG， 这样呢，就是把收八当做什么？当做一个很简单的怎么样？好像这样，这里是接你的 iPhone， 那这里是接你的比较很昂贵的、很贵的这个 mixer， 是 AG06、AG03 啦，或者说耳朵牌的啦，或者是 MG 系列的雅马哈的这个 mixer。那它的有个耳机孔嘛，或者说你可以接电钢琴、电吉他，这样它就直接到手机了。然后它也可以有收八部分的功能，只是你怎样，你麦克风都不接这里了嘛，因为你的调音台的麦克风音质应该是相当不错的哈。或者说你可以接 Focusrite 啊，一些有支援 iOS， 有支援这个比较高规的这个传输的这个。Cubase 啦，或者有机架的这些录音界面，你也可以接在它的耳机孔，把这个收八当做一个转换器使用，那这样也可以这个使用到你原来的设备。那以上呢就是5代收八大约的这个使用的说明。那详细的使用办法和购买方式，还请大家参照网络天空上的介绍。谢谢各位。